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米奇妈妈。今天呢，我来教大家用剪映给我们的一张照片来制作成这种春夏秋冬4个季节的这种感觉。操作方法非常简单。好，废话不多说了，我们直接上操作。好，首先我们打开剪映，点开始创作，把我们准备好的照片添加进来。好，我们使用同一张照片，我们给它复制3张带。好，这样就一共有4张照片，我们分别来制作春夏秋冬4种感觉。好，我们来第一张，因为本来它就比较贴近像春天、夏天这种感觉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只给它添加一个特效或者是滤镜都可以。我们点击第一张，然后选择个滤镜，我们选择风景里面。你给它添加一个比较清晰的，你比如说这个绿颜啊，这个都是可以的。我们打对勾。好，再返回，我们再找到特效，然后选择画面特效。我们在自然里面，我们给它添加一个晴天的一个晴天光线，这个。好，我们打对勾。好，我们因为这个特效呢，它长短正好和这个照片一样，所以我们不用调节长短了。我们再来给它添加一个音效。好，我们点一下返回，再返回，找到音频音效，我们在这里搜索鸟语花香，然后点击搜索，我们找一个鸟叫声的一个特效，我们点击添加，我们缩短到和第一张照片一样长就可以了。我们听一下。这样一个春天的一种感觉就出来了。我们再来制作第二张呢，我们来制作一个夏天的一种特效。同样的，点击一下它，我们给它添加一个滤镜。风景里面，我们找一个适合夏天的，你比如说这个漫夏，我们打对勾，点一下返回，我们找到特效，画面特效。我们在自然里面，我们给它添加一个下雨的一个特效，这个下雨。好，我们打对勾，然后我们再点返回，再画面特效，自然里面有一个这个闪电，打对勾，再给它添加一个音效，点一下返回，再返回，找到音频音效，我们在这里搜索打雷下雨，好，点搜索，我们找一个，再把这个音效呢，我们给它和这一张照片对齐，分割，把后面多余的删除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看这样的一个夏天的一种感觉就出来了。后面第3张我们再来制作秋天的感觉。秋天的话，我们点一下返回，找到特效，画面特效，我们在基础里面有一个变秋天，我们使劲往下滑，最后一个这个。再选择一下调整参数，把这个速度调到最快。好，我们打对勾，我们看一下，看这样呢就有一种秋天的感觉了吧？看这样呢就变成秋天了。变成秋天之后，我们再来给它添加一个秋天的落叶的一种感觉。好，我们再把时间轴拖到这个第3张照片的位置。点返回，找到画面特效，我们在自然里面有一个落叶，好，打对勾，我们再把这个落叶的特效给它和第3张照片对齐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看这样呢就有各种落叶的感觉。好，我们再来给它添加音效，点返回，找到音频音效，我们在这里搜索一个风声，我们找一个，好，我们找这个，然后把它给它和第3张照片对齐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秋天的感觉吧。最后我们再来制作这个冬天，
冬天的话，我们点击最后一张照片，我们在下面呢找到滤镜，这里有个黑白，黑白里面你可以选择这个褪色，或者你可以选择这个默片。好，我们选择这个默片吧，把这个参数给它调到最大。好，我们打对勾。好，我们再点返回，再返回，找到特效，画面特效，我们选择自然里面的大雪纷飞，或者是选择这个大雪，你就选择一个下雪的感觉就好了。好，我们打对勾。好，我们再点返回，再返回，找到音频音效，我们在这里搜索下雪。好，我们这里搜索，我们找一个，好，我们就选了这个。特效长，我们把特效多余的给它删除掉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冬天的感觉吧。好，这就是我们同一张照片来制作春夏秋冬4种效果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整体的感觉。好啦，这就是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内容了，你学会了吗？喜欢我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一下关注哦。看完视频记得给我点个赞吧，拜拜。